接气，看见没？打孔机，闭路接气。这是接电线，打开电源盒。停，这个三相电啊，还是这三根在一起的是三相啊，就连在下面。这里有个螺丝松开，然后从下面插进去啊，从这下面插进去这个线。看到线 ，RST 啊，装好以后按到 RST 点 ，L 一朝着这个螺丝朝上的方向哈，然后从这里塞进去。哦，这个应该问题不大的，我知道的，松开螺丝啊，松开这两个螺丝先。然后钻头前面朝上，从这里塞进去。锯尖的方向啊，这那个钻头的尖的方向啊，这才是正钻啊，我们等一下要判断一下那个钻头的钻向，因为它也是三相电嘛，只有这样的时候是正向啊。好，可以，两边各一个，放松一个。